you。Wow, look at that color. Thank you. No, I'm good. Thank you. 我们现在来到我们家附近的一个商场，这里面呢有一个 Foot Locker。我们今天来这边拿一双乔丹鞋，好久没买这个乔丹鞋了，但是呢这个月发售的几双鞋呢我都比较有兴趣。今天呢来拿这个乔丹的4代 Bread 黑红配色的 OG。现在已经到 Foot Locker。这双鞋呢，我是抽签拿到的，用那个 Foot Locker 的 app 填你的 size， 然后昨天晚上呢就告诉你你有没有拿到这双鞋。这双鞋还是比较容易买的，量比较大。Here's a gift card. OK， 下面呢就给大家开箱这双我刚刚拿到的非常非常新鲜的2019年乔丹4代黑红的配色。鞋盒呢不用多说，大家已经非常熟悉了，上面呢黑色的盖子，乔丹的 Jumpman logo Flight。盒身的部分呢是这个灰色的类似喷溅的这种有点水泥感觉的颜色。买鞋的收据呢一定要保留。这双鞋在北美的售价呢是200美金，我拿到手价完税呢大概要215美金。针对这双鞋的尺码的选择呢，还是推荐你买你平时穿的尺码就好了。比如现在 Nike 复刻的乔丹鞋也好，它做的尺寸呢都会相对的比较窄一点。闻起来呢，还是有一种非常刺鼻的这个工厂刚出厂的这个味道。1989年的季后赛呢，公牛队对战骑士队，迈克尔乔丹在比赛的最后关键时刻进行了绝杀，带领着公牛队呢顺利晋级。当时呢，脚上就穿的这双经典的乔丹4代。黑红的配色，很多人呢比较喜欢延续乔丹3代黑水泥的这个名字。这双鞋呢，很多人也会把它叫做乔丹4代黑水泥的配色。OK， 整双鞋呢基本上就3个颜色来组成，黑红灰。当然，这个鞋的中底呢有一点白色的颜色。总之呢，这双鞋呢是非常经典的一双鞋，看上去呢非常的干净，应该是很多乔丹的鞋头不想错过的一双鞋。从1989年到现在呢，刚好30年了 ，Jordan Brand 呢又复刻了这双鞋，非常非常的开心。这双鞋呢之前已经复刻了几次，但是这一次呢是第一次复刻采用了这个元年的 Nike Air 的 logo， 之前几次复刻呢都是使用这个 Jumpman 的 logo。这双鞋的皮革的部分呢采用的是这种麂皮 suede 的材料，它是一种人造革的材料，摸起来呢会感觉这层皮革呢非常的薄。跟前一阵子复刻的乔丹6代相比呢，它的这个材料呢基本上是一样的。这一次4代呢，它采用的这个吊牌呢是这种非常薄的这种塑料的吊牌，可能是为了节省成本，它放弃了使用这种厚厚的这种塑料的吊牌。如果穿这双鞋呢，这个吊牌一定会拿掉的。整个这双鞋的做工呢还是非常的好的，我检查了一下这双鞋呢，上面没有任何的胶痕，而这上面的走线呢也是非常的均匀，每个走线的宽度呢也基本上都是一样的，它整个的做工呢还是非常的不错的。鞋身上面这种塑胶的部分呢，相对的是比较柔软的，比起之前复刻的这个版本。这个柔软的设计呢也是不错的，如果在天冷的情况下穿这双鞋呢，这个塑胶的材料呢不会那么容易断裂，相比之前的版本。鞋舌的部分呢同样是有这个方形的飞人乔丹的 logo Jumpman Flight， 里面鞋垫的部分呢非常的柔软轻薄，上面是 Nike Air 的 logo。 鞋舌的内部呢你可以看到这个 Air Jordan， 鞋的后中底呢你可以看到这个通透的 Nike Air 的气垫。当然这双鞋的舒适度呢是没办法和使用现在科技制作的球鞋相比的。相信大家买这双鞋呢不是因为这双鞋的舒适度，是因为它的历史、它的外观和 Michael Jordan 呢在大家心中的地位。可能刚穿起来的几天呢，它的鞋面和鞋底呢相对也是有一点硬，相信大家穿几天之后呢，这双鞋呢也会变得非常的舒适。这双鞋的鞋底呢就是非常经典的4代的鞋底，下面呢是它跟3代球鞋鞋底的比较。
总之呢，这双鞋呢是我非常非常喜欢的一双鞋。如果你让我卖掉我所有的球鞋，只留5双球鞋的话，这双鞋呢应该是其中的一双，非常推荐去购买。这双鞋的量呢还是相对比较大的，在今天当天买呢还是比较容易能买到的。很多朋友说呢，加拿大的很多鞋店呢，这个鞋呢都还没有卖完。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呢，可以到网上或者到你附近的鞋店去看一下。希望呢你还能买到这双鞋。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呢，给我的影片点赞，订阅我的频道，也可以 follow 我的 Instagram 的账号。Alright， 我们下次影片再见。I'll see you next time. Peace. I'm out.